Hello, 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NC Channel, 我是 NC 小叶哦。那今天这部影片呢，是来跟大家推荐几把枪哦，让各位可以优先的在我们的窝中目标里面去做升等的动作。毕竟呢，好的武器呢，就打赢了半场胜仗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在这么多琳琅满目的武器之下，要先升哪一把武器就非常非常的重要啦。那尤其如果你是没有玩主机版或是电脑版的各位的话，只有玩窝中目标升武器，应该也是想必也是蛮长的一段路要走哦。那今天呢，就推荐给大家几把枪去做选择。那这个系列呢，会分成上下两集哦，因为怕太长讲不完。那等一下呢，就是会推荐枪支，然后会简单叙述一下各枪支的性能，然后呢，会让大家看这个我的装备的配件哦。不过呢，其实这个参考一下就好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手感去做调整，或者是不同的微调哦。因为有些配件可能就是你要练别把枪才可以解。对，目前游戏系统是这样子。但是呢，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哦，主要是 focus 在各个武器的基础性能上面了。那配件的话呢，应该还是有一些王道配置，所以大家等一下就可以自己看一下。那如果你想照抄的话呢 ，OK 可以照抄。那如果你想照自己的方式配的话呢，也可以照自己的方式配哦。好，那废话不多说，赶快就进到我们的这个推荐配置吧。那首先第一个呢，要推荐给大家的两把枪呢，是我们突击步枪的 Ren 7以及冲锋枪的 Striker 9哦。那这边呢是 Ren 7的这个配件。是版型反射瞄准镜，反射式瞄准镜的，然后这个 SRK 型星际号40重型枪管哦，非常的难念。然后枪口呢是 JKBFB， 下挂这边呢是选用 Bruin 重型支撑握把，然后呢打大豪杀中药的这个大弹鼓配上去哦。对，那可能会有人问说，这个为什么不装主机版、电脑版都很多人用了这个无玻璃瞄准镜呢？还多一个开火瞄准稳定度哦？那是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游戏怪怪的，还是目前这个窝中魔没有 bug 哦，就装上这个镜瞄准之后，那个点是瞄准点是直接消失的，所以目前还是我自己是先用版型反射式啊。不过瞄具这个很个人偏好啦，大家选择自己喜欢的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呢，摔克9的配置，那就是一样是版型反射式瞄具，然后呢是 Lagman NK2 轻型枪托。然后一样50发的弹鼓，然后 9mm 的空间弹，跟我们这个方块书自退器哦，这个 Turbochet 的自退器哦。好，那这两把枪呢都是属于比较高射速的武器哦。Ren 7的部分呢，其实后坐力稍稍大一点哦，就打长程的武器来说，其实不是到非常非常的好用。但是呢，因为它的射速快，那弥补了它在后坐力上面比较那么不好控的这一个状态哦。所以基本上呢，打中距离、中距离、中近距离的时候 ，Ren 7是非常非常强势哦。当然，你不要硬去跟狙击枪对的话，就是不会出什么太大的问题哦。那在摔克9呢，目前近距离交战非常非常强势的一把枪哦。啊，射速快，伤害输出高哦 ，DPS 高，非常非常的好用。就是呢，后坐力的方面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因为它其实这把枪算是蛮晃的。不过呢，主要是垂直的后坐力比较多。所以如果你是像我一样有配这个自退器的话，基本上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那如果你在后坐力上面不好压的话呢，好，那各位就再自行微调一下配件，或是多多练习对枪哦。好，那再下来呢，第二组呢是我们的这个机枪762机枪哦 ，NW3 的762机枪，以及 Striker 哦，刚刚是 Striker 9，现在是 Striker， 这也是冲锋枪哦。那机枪给大家看一下配置哦。首先呢，是有装我们这个改装套件，是 JK 歼灭者毒牛式套件了、哦，还有枪口一样是我们的 BFV， 下挂一样是我们的重型支撑握把，然后再来枪管这边是有配歼灭者长型枪管，然后镜呢则是这个很稀有的选用了 NW2 二代的镜哦，这个 SCH Large 3.4 倍的镜哦，对，因为可能有人会问说啊、哦，为什么不用三代 2.5 倍镜这个？Corio Eagle Sight， 我用这个镜，它那个瞄准线会糊糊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对，所以我就选用这个镜了、哦。那这个机枪呢，哦，非常非常非常的强势哦。对，之前在主机版也是这样，现在在主机版好像还是蛮不错用的哦。那照这个配置配下去的话呢，基本上后坐力小，然后子弹多，伤害输出稳定，打的距离又远哦，哦，非常非常可怕的一把枪哦，很推荐大家去做使用哦，非常非常的强势，可近可远哦，非常好。再下来第二把呢是 Striker 哦，那是我们的反射式瞄准镜，跟刚刚一样的。然后大弹匣哦，这边不装60哦，因为60可能有点稍重， 40发差不多就可以，因为它射速没有很快。然后再来是空间弹，跟刚刚一样的 Lagman NK2 轻型枪托，然后一样是我们的方块书自退器。那这一把 Striker 冲锋枪呢，其实射速偏慢，
但是呢，它每发子弹的伤害其实算是蛮高的、哦。基本上，如果你不炮枪的情况下，应该是可以打赢蛮多武器的。哎，这把枪的射程呢，稍微再远一点点哦，就比起我们刚刚的摔克9可以再打远一点点，因为它射速没那么快，所以后坐力相对稳定的多，而且伤害也比较高一些哦。所以呢，这里也是推荐这把冲锋枪给大家啊、哦，就是摔克开头的都还不错，两把枪。好，接下来第三个配置呢，是我们的战斗步枪的 BASB 哦。好、哦，这个战斗步枪的 BASB， 那这边配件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凡射式瞄准镜，重型支撑握把，然后大的弹匣它整装到45，然后再来 JAKBUB 哦，然后长型枪管，独翼长型枪管哦，就是这五个配件。那这一把战斗步枪呢，说真的哦。我个人在使用的时候会觉得有时候子弹有点不太够，对，毕竟只有45发，所以就是大家在射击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下换弹跟剩弹量，换弹的时机点跟剩余的子弹数要注意一下。那这把武器呢，用起来后坐力不会像 Range 这么飙升的这么快，因为它射速比较慢，然后伤害输出也挺不错的、哦、算是很理想的中程步枪。那接下来呢，配的另外一把冲锋枪是我们的 WSP Swarm、哦、它是冲锋枪，那这边使用的配件是版型反射式瞄准镜，然后100发的弹鼓，然后空间弹跟我们的 FSS 堡垒重型枪托，主要是加它的后坐力控制哦，不然它会有点飘。然后一样是我们的方块数制对器。那这一把冲锋枪哦，我个人真的要我选的话，我最最最喜欢的大概会是这把冲锋枪哦，因为如果你压枪压得好的话，这边还是要提醒一下。压枪压得好的话 ，WSP Swarm 现在在窝中魔镖里面非常非常的强势，因为它极高的射速基本上可以在这一个一定的距离内融化敌人哦。那可是刚刚也有提到，就是你压枪必须要压得好，因为它其实后坐力算是蛮大的，而且在差不多射到20几颗左右的时候，会有一个往左上的后坐力，那你必须要有意识的去抵消那个后坐力呢，才可以打到。接近中近的射程的目标，近距离当然没差啊，就是都贴在脸前了，就撒子弹就对了。但是稍微要打远一点的话呢，就稍微考验一下压枪哦。但是相信我，如果你压得好的话，这把枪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猛哦。OK， 再下来第四个呢，是我们的 NTZ762 哦。那之前有看我玩附身岛直播的各位，应该对这把枪蛮熟悉的、哦。对，这也是我们的战斗步枪 NTZ762。那一样是装30发的弹匣，因为它最多就30发 ，OK。然后选一个自己喜欢的镜，重型支撑握把 JAKBUB 枪口，然后枪管呢这边用这个精准黑刺里枪管哦，就是一样加它子弹速度跟射程。那这把武器哦，射的慢归慢哦，但是后坐力稳定，然后伤害非常夸张哦，对，超级痛，超级痛，基本上你大概点到个几颗人就死了、哦。但是缺点就是弹匣数非常非常少哦，只有30发。如果你一口气撞上4个人的话，应该是有一点小困难哦。你要想办法为自己争取一些补弹的时间哦。但是呢，这把作为中远程去点人的话，非常好用。对，它比较中近比较不理想，因为子弹少哦，很容易被别人抓空档。但是中远程很理想，非常非常的痛，大家可以试一下。然后再下来是我们的 HRM9 冲锋枪哦，这一把呢，目前手感也是非常非常的好哦。对，以冲锋枪来说，伤害很高，射速也不错，但容量也不错。那给大家看一下配件哦，版型反射式50发弹鼓，然后空间弹，然后枪托是这个手斧轻型枪托，然后枪口一样是我们的方块酥哦。那 HM9 的话，可能有些人用会觉得后坐力稍大哦，但是我是有一点私心推荐啊，大家也是练这把的压枪会好一些，因为这个也是中近距离很融化的一把冲锋枪哦，非常非常的猛哦。目前呢，在主机电脑版上面，这把枪也是占据 T0 的位置哦，非常非常厉害哦。对，所以呢，先把这把枪练满哦，是绝对不会亏的哦。那当然了，之后官方怎么调我们就不知道，但是现在如果你找不到枪链的话呢，可以先把这把枪也列入你的练枪名单之中哦。OK， 那么今天跟大家介绍的最后一个呢，是我们第五个，首先是突击步枪的 BP50 以及冲锋枪的 Rifle9 哦。那 BP50 的配件呢是这些哦，这版型45发弹匣，它最多45，基本上呢打大逃杀冲锋枪类型的才会考虑要不要装就是中等容量的，如果它有选项的话啦，基本上突击步枪啊，打中远的我都是选最多的。对，毕竟这个你都要打中远了，他推过来还有一段时间可以让你换枪哦。基本上你就想办法让你的弹容量最高就好了。那下瓜这边呢，一样是重型支撑，枪口一样是 JKBUV， 然后枪管呢，这里用的是这个传说9重型枪管哦。
那 BP50 的话射速很快，那机动性也不错，就是补弹时间有点糟，对 ,45 发要补的时间还蛮长的。后坐力整体来说比润7稳定一些，我觉得应该蛮多人会喜欢用这一把的、哦、对，整体伤害输出也不错，非常的好用，对，那大家也可以去练习一下。再来呢是我们的 Rifle 9、哦、Rifle 9跟其他冲锋枪不一样、哦、它不知道为什么目前没有方块书可以装，所以是装我们的 JAK BFB。 那 BFB 有一个劣势，就是它瞄准移动速度会这个瞄准行走速度，这里瞄准的行走速度会变成负值，那这个东西对冲锋枪来说稍微有一点点伤哦。对，所以我们这边枪托呢，就是以前我们可能就直接放这个冲刺速度移动速度最快的、哦、但是这次呢我们放一个有增加瞄准行走速度的来稍微抵消一下 BFB 带给我们的负值哦。然后再来是板射板型反射式瞄准镜，然后50发的弹鼓跟空间弹哦。那 Rifle 9的话可能有一部分人会觉得伤害还不够，但是我个人用起来其实觉得还蛮好用的。对，它是射速快机动性高的一把冲锋枪哦，稍微比较袖珍一点，对，就比起其他冲锋枪可能不太能打那么远哦，但是中近距离还是有一定的保障在的、哦、这个呢也蛮推荐大家去做练习的、哦、就升它的枪等，练习它的对枪哦。好啦，那么这一次先介绍各位这五个不同的、哦、总共十把枪让各位去练哦。那当然哦，这些也没有说一定，也不是说我没有提到的枪就不好不 OK 什么的、哦、对，基本上就是我比较常在用，或者我刚刚想到，哎、欸，这个感觉还不错，我用用，实际觉得不错之后，推荐给大家哦。所以呢，如果各位有发现什么枪是你觉得特别好用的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区留言，跟大家一起分享哦。好啦，那么就为了不要让这次影片太长哦，所以我们这次就先介绍这十把武器。那下一部影片呢，还有另外十把武器再介绍给大家哦。那其中也不乏有一些这个很恶心的毒瘤武器，会再跟大家讲。好啦，那我们这次的影片呢，差不多就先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，也欢迎追随我的推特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身边有更多朋友小这款 C 球想用的话呢，也欢迎你的频道分享给他们。那么是小叶 ，I'll see you guys on the other side， 拜拜。